由台南市防防扶轮社协同台南扶轮社、东区扶轮社、南区扶轮社、东南扶轮社、义载扶轮社、大园扶轮社、安平扶轮社等7个友社，共同主办的扶轮6大共同社区计划。在今年度啊，我们在3470地区，就是我们的云嘉南澎湖地区啊，对于小的也要照顾，年纪大的也要照顾。小的部分就是有大家投入的这个扶轮支持啊，以及在我们今天我们做的这个心灵的高年龄的这个社区服务的一个关怀里面，我们扶轮社友还是发掘了社区的这个需求。其实，在高龄的这个区块了在我们社区的这个区块是非常需要去重视的。该展览计划由台湾青年社会服务推展协会、甲台南市志愿服务推广中心承办，邀请7间长期照顾机构的长辈，透过辅导志工协作，运用图文创作，呈现自我生命历程。那我们在所有台南市的长照机构里面挑出7个我们觉得可以最值得我们来帮助的。然后呢，我们动用了60个志工，都是1对1的陪伴这些长者。你们现在看现场看到的所有，都是这些长者完成的。然后呢，总共呢协助他们做了320个图文的一个生命历程的作品。那在这个生命历程的回顾里面呢，我们透过自我叙说，长者的自我叙说，以及还有一些艺术的美彩，我们才有办法呈现今天的一个成果。社会局长卢宇聪也到场响应，并呼吁大众重视高龄者的灵性照顾。把我们这个内在的力量发挥，把内在的力量找出来呢，是相当重要。所以呢，今天这一个活动呢，其实相当具有呢我们未来的一个意义。也希望说呢，我们所有的高龄者呢，慢慢也借由这种方式呢，把我们的灵性开发出来。那这一个活动呢，其实不是呢只有我们社会局，而是说呢，社会局只是呢一个指导单位那事实上，我们这一个活动呢，是借由许多的社会资源一起来达成的。长辈伫志工的陪伴下，重新拍开，将往事讲出来，变成各种图文创作，内容有笑有泪。生命回顾灵性力量长者图文创作展，自即摆开始一直展到12月29号。主办单位欢迎市民大众伫展览的期间，做伙来到松博娱乐中心来看展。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